万众瞩目的 Blackpink 这次全员回归，在宣传上下了很多功夫。新歌 Pink Venom 从前导、trailer 各式各样的 solo cut， 一直到 MV 正式上线后，都还有花絮、challenge、dance practice 可以大饱眼福，每一支影片都能造成话题。借着这个势头 ，YG 更是打铁趁热，昨日释出 Blackpink 看自己新歌 MV 的 reaction。 안녕하세요, 블랙핑크입니다. 들어주세요. Lisa 的效果真的是做得很足，语助词一个接一个。与之反差的是우리 Jennie 一脸震惊端坐着看 MV， 开启认真模式的画面真的是非常逗趣。 진지하게 보겠네. 맞아. 일이야 일. 看到 Jennie 女刺客又飒又杀的片段，欧尼们也跟着一起惊呼。基素还模仿举枪的手势，跟 Rose 弹吉他的手势，模仿功力一流。Rose 看到自己的出现，不自在的反应真的是超真实的啊！ Lisa 跟 Jennie 在嘻哈场景的造型，也在团员之间大受好评，气氛超级欢乐。 最后刀群舞的磅礴结尾，更是让 Blackpink 团员们惊呼连连。欧尼们的反应怎么会跟粉丝一模一样啦？这个 reaction 怎么这么短，不够看啦？期待欧尼们的下一支影片哦！